为了哺育下一代，我甘愿画地为牢。我是一只冠斑犀鸟，也是一位母亲。我也是一只冠斑犀鸟，是一位父亲。很多人说，婚姻是爱情的坟墓。对于我们来说，这句话不是比喻，而是写实。为了那个即将到来的小生命，我必须亲手把我的妻子封进一座只有黑暗的牢笼。我不怕黑，我只怕外面那个飞翔的影子会忘记归来。因为从最后一抹泥巴干涸的那一刻起，若你背叛，我与柚子皆为枯骨。4月的风很暖，他站在枝头抓住一只蝙蝠，他将蝙蝠带到我面前。那不是什么精致的礼物，但至少证明了他勤恳能干。看着他那坚定眼神，在那一刻我们恋爱了。他早已为我准备好了住处，一个狭窄的树洞。我钻进了这个树洞，这里将是我未来半年的家。接下来我要做一件极其疯狂的事。我忍着剧痛，把自己身上那些漂亮的曾经带我冲上云霄的飞羽一根根拔掉。我不需要它们了，我只需要用这些羽毛铺成一张柔软的床，去承托那即将到来的生命。然后我接过它递来的泥巴，一点点封住了洞口。光线越来越暗，直到只剩下一条窄窄的缝隙。那是透气孔，也是我与这个世界唯一的通道。随着那道泥墙彻底干透，我的身份变了。在接下来的6个月里，我不再是那个可以随意在云端漫步的浪子，我化身成了这片雨林里最忙碌的外卖员。这听起来像是个卑微的职业，对吧？但在我的世界里，这份外卖送的不是饭，是命。我开始不知疲倦地在2点一线间奔波。第一次，我找到了一些熟透的浆果，我兴冲冲地飞回去，透过缝隙递给他，可他没有接。他把浆果推了出来，发出了抗议的低鸣。虽然他很挑剔，但我并不生气。现在的他值得拥有最好的。我丢下浆果，转身冲进了更危险的密林。当我把虫子带回他接过的那一瞬间，我也证明了我值得被托付。洞里真的好黑呀，200个日夜，我分不清白天黑夜。只有当那个熟悉的影子挡住缝隙的光时，我才知道我又活过了一天。当人们慢慢了解我们的故事后，有人用纸写下了这样一段话：原来真正的爱从来不是索取，而是竭力证明你值得被托付。我很明白，我知道他就是我值得托付的人。我也听到了他在外面的喘息声，透过那道窄缝，我看到了他的样子。那双曾经光鲜亮丽的翅膀，如今沾染了风霜，变得凌乱不堪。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，好像说的就是我们。我拔掉了自己美丽的羽毛来筑巢，你为了我和孩子张开双翼奔波树林，虽不能时刻陪伴，心里也知道一个在忙碌，一个在等待。劝君莫打枝头鸟，子在巢中望母归。我不知道未来等待我们的是什么，也不知道孩子们何时能破壳，但我知道，只要我还坚守在外面，这座黑暗的牢笼就是这世上最安全的天堂。